我想我们现在可以开始了，所以欢迎大家，下午好，早上好，晚上好。感谢您参加本次周三的公开网络研讨会。今天我们有第三场关于 One Health 系列的网络研讨会，关于通过单一健康方法在社区预防流行病和流行病，由世界卫生组织主办二十。我是 Supriya Bezbaruah， 我是 Supriya Bezbaruah 的队长 ，WHO AP 和在这个团队中一起工作，也是我的同事。对于那些刚接触 AP 的人来说，当这是 WHO 科学和知识流行病信息网络。在网络研讨会和相关更新中，使用这些 AP 进行翻译和突发卫生事件，我们称之为摘要。我们的目标是尝试翻译科学，并使其易于理解。人们可以理解和相关作为证据，明智的方法，并根据证据做出决定，在健康方面应急准备和应对。今天我们有一个很棒的演讲者小组。我给你简要介绍一下，我们有博士希尔维·布莱恩特 ，WHO 流行病和流行病防备主任，他将致开幕词。然后我们有博士 Petra Corey， IFRC 的董事。我们有 Yahya Disu， 他是尼日利亚风险沟通和社区参与负责人。CDC 我们有女士 Erica Marcy。我希望我能正确的发音你的名字，或者来自墨西哥。世界的部分地区，还有来自不同国家的有益非政府组织的 RulerCon， 给出不同的视角，并与所有发言者一起主持这个小组讨论是博士 Maria Van Kerkhove。 所以在我邀请希尔维致开幕词之前，只是做点快速的家政服务。本次网络研讨会将在活动中直播 YouTube 频道，正在录制中，之后录制内容将从我们的网站上公布，地址就会显示在聊天中。事实上现在正在聊天，今天提供口译服务。我们有出色的法语口译员进行人性化翻译，西班牙语、葡萄牙语和阿拉伯语。我们有一个俄语相关口译、印地语和孟加拉语，所以有意中的 Aruna 孟加拉国的非政府组织。我希望贵国的人们能够用自己的语言聆听。我们邀请您发布您的姓名、聊天中的位置和组织。我们很想知道你来自哪里，很高兴见到你。它传遍了世界各地。请在问答中添加您可能遇到的任何问题，不在聊天中，因为它有时会在聊天中迷失方向。我们的演讲者和同事可以回答。同样在问答聊天中，事不宜迟，我会把发言权交给博士。Sylvie Bryant 只欢迎词和不景场景，非常感谢，欢迎光临。Sylvie 交给你了，非常感谢。Supriya 早上好，下午好，或者晚上好。看到越来越多的参与者，我感到非常高兴。今天在这里，包括那些一直表现出浓厚兴趣的人。在你们当中许多人所知道的同一种生命值的概念中，我们的观点网络研讨会系列始终如一，在复杂的人类交汇处深入研究了新兴疾病的领域，动物和环境健康。随着去年五月我们的 One Health 系列的推出，我们的目标是彻底探索和剖析世界的关键方面，健康方法。今天The prevention of pandemics and epidemics within our communities, all. 我们聚集在这里是为了解决一个极其重要的问题，即预防大流行病和内部的流行病。我们的社区都是从世界卫生方法的角度来看的。当我接到介绍这个话题的任务时，我的脑海立刻回到了西方的埃博拉疫情应对措施上。将近十年前的非洲埃博拉，一种通过野外传播给人类的人畜共患病，蝙蝠或猴子等动物，通常在偏远的村庄开始其险恶的旅程。
人们与受感染的野生动物密切接触的地方。疫情通常始于一群不寻常的死亡事件。这些社区，比如发烧，人类的疾病始于看似无害的症状，头痛，但很快就会升级为呕吐、腹泻和愤怒。然后，它通过直接接触血液分泌物传播给其他人，感染者的器官或其他体液，无论是还活着还是已经死亡。在这个阶段，两个关键方面浮出水面。首先，我们的医护人员和最初的家庭成员，照顾患者的感染风险很高，特别是如果他们缺乏意识或无法接触个人信息、防护设备或个人防护装备。第二，也许令人惊讶的是，死者构成传染性威胁和某些葬礼，可能会无意中加剧社区内的传播。我强调，这两个方面是为了突出一些孤立的案例是如何滚雪球般滚雪球的，演变为大规模爆发，最终演变为流行病。但是我们有希望通过参与来防止此类悲剧的发生，通过单一健康的方法与社区合作。这意味着赋予社区管理风险的能力，检测野生动物的疫情，并避免与受感染的动物进行危险接触。此外，我们可以与这些社区合作，确保早期发现在人类病例中，允许采取预防措施保护两者。当地卫生机构的家庭成员和医护人员，否则他们可能会成为传播的热点。由于设备受到污染，例如我们还可以更好地与社区合作，制定安全和有尊严的埋葬习俗，尊重当地文化传统，同时将感染风险降至最低。在大家庭和朋友之间，我记得在安哥拉移动疫情应对期间的一个例子，在那里协助家庭安全搬运物品的疾病患者，即使他们被放进棺材，这种安全埋葬方法也适用于其他疾病，比如鼠疫或霍乱。至关重要的是，与社区建立持续的真诚对话是最重要的，为他们提供能够帮助他们的信息，在疫情爆发期间管理风险并为他们提供支持，对于量身定制我们的解决方案至关重要，为他们的独特情况而努力，从源头上遏制疫情。我必须强调，一个健康的方法在理解方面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这些社区生活和寻找的解决方案不仅有保障，不仅要保护他们的健康，而且还要尊重他们生活中更广泛的方面。我个人坚信，自上而下的临近，通常以外国救援人员穿上类似的恐吓性个人防护装备为特征，比如太空服，可能适得其反。相反，方法的基础是对话、同理心和谦卑，更有可能得到培养。社区参与并有效遏制疫情，每一次突发卫生事件都是独一无二的，源于各种溢出驱动因素，从动物到人类，还有无数的扩增因子。这些因素将疾病从地方推向全国，并最终推向全国、全球规模，确实有可能尽早阻止疫情，分阶段进行社区层面的干预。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经常强调流行病和流行病都是在内部开始和结束的原因。我们的社区，许多疫情最初是通过报告异常死亡聚集来发现的，以人为本的监视系统，动物和环境健康可实现早期检测，促进源头和社区内部的遏制，并有效防止进一步放大。
revolves around the critical task of preventing epidemics and pandemics. 因此，今天我们的重点围绕着预防的关键任务展开。社区一级的流行病和流行病，所有这一切都通过一种健康方法进行。这出现在网络研讨会上，作为我们共同合作的独特平台。建立全球社区，共同创造互动空间。在这个小组中，我们将深入探讨实施的多方面问题，在社区层面建立一种健康，审查社区保护、研究、宣传和沟通。我们热切期待一场引人入胜的讨论，并期待您就这个至关重要的话题提出富有洞察力的问题。感谢大家加入这场重要的对话。现在我把发言权交给 Supriya， 非常感谢 COV 为了这很有启发性，确实是欢迎词。形成一个全球社区，与社区共同创造，为疫情和流行病做好准备至关重要。我现在想让 Maria 去主持下一场会议，并邀请发言者发言。来自国际金融公司的 Petra Corey 最初，谁会谈论在那里工作？孤岛以及如何在不同的环境中工作？公共卫生时代的社区，那就交给你了，玛利亚。谢谢 Supriya， 非常感谢 Sylvie。感谢那些开幕词，而且这个主题设定的如此全面，太棒了。而我们今天要谈到的一些真正关键的方面已经存在了，预防，如果我们也都做好自己的工作，我们确实有机会从一开始就防止这些疫情的发生，但没有，只有这些疫情在社区开始和结束。实际上，社区一开始就有机会防止这种情况的发生，因此这种参与和对话不是一种方式。而且我认为我们将有来自世界各地的不同例子中的四个很好的例子来演示这有多重要，并利用这种单一的健康方法。所以我要把它交给 Petra Curry 医生佩特拉。我知道整个研讨会你不能待在我们身边，所以我们要让你发言，然后在你转到下一位演讲者之前先做一点问答。 Petra 交给你了，早上好。同事们，也感谢你邀请我们组织这场史诗般的胜利。我很高兴向大家介绍红十字会志愿者的作品，在社区层面做基金 One Health。因此，自2018年以来，在大流行之前，流行病大流行防范计划由以下机构启动。国际金融公司在七个国家设有七个红十字会，它围绕着预防流行病展开，使用单一生命值方法从动物来源获得。下一张幻灯片，谢谢。通过这个程序，在过去的五年中，我们培训了5000多名志愿者，他们进行了150万次家访，他们能够识别出900多例确诊的病例。疾病和预防疫情，他们是怎么做到的？他们通过三种方法来做到这一点。第一个是健康素养、风险沟通和社区参与。而且我看到其中一位演讲嘉宾是该领域的专家。但是我们这样做的方法是使用，提供信息，健康信息的简单语言，有关疫情的基本健康信息。我们通过家庭探访、社区会议来做到这一点。我们从社区招募关键领导者，有时我们会使用媒体、电影。哪种工具最能与社区进行沟通和沟通？第二种方法是早期发现和早发现，那就是使用带有双向通信的简单系统，与卫生当局合作，确定早期疫情并采取适当措施，以及与卫生当局的及时沟通。第一，我们正在努力加强常规，以及提供紧急医疗和洗涤服务。我们在那里所做的就是设立洗手站，我们建造厕所，我们进行清理活动。显然还有一场人类疫苗接种运动，在某些社区也是如此。我们帮助在社区设立一个卫生委员会级别。下一个地方，我要做的就是分享三个例子。世界上有三个不同的国家
以及这种方法如何帮助预防并避免疫情爆发。第一个来自印度尼西亚，这是关于登革热的早期发现。印度尼西亚红十字会与卫生当局合作，通过以下方式利用基于社区的监测在线平台能够共享警报，其中 84% 的警报是经临床确诊和实验室三例确诊为病例，已查明的案件被移交给了卫生设施，从而避免了死亡和疫情。在2022年之后，印度尼西亚政府通过了一项允许社区的法律。基于监视和谷歌的下一部作品，下一个例子来自几内亚。这是几内亚红十字会利用 National One 健康平台在非常令人担忧的情况下所做的工作，为540名志愿者进行了健康宣传、社区监测。从1002年起，他们就认出来了79次狗咬伤合。他们向当局报告了这些狗咬伤事件，18只狗被证实患有狂犬病，然后受害者得到了所需的护理，此后没有死亡报告。数据库已经创建并已建立13147只狗。他们积极参与世界狂犬病日接种疫苗狗。接下来是第三个例子来自肯尼亚，而且是关于炭疽的。这也是肯尼亚红十字会在四个县所做的工作，促进健康并确定了动物和适当的处置并避免吃掉这些动物，并向卫生当局发出警报并转介消费者，向卫生机构提供动物产品。通过这一进程，从今年四月到五月，他们还参与为牛群接种疫苗，因此3600头牛接种了疫苗，2000只狗也接种了疫苗。过去从四月到五月，他们显然在一个健康平台上密切合作。接下来是当局。拜托，我有一段第32的小片段，然后我们带他去问答。来吧，为什么？谢谢。好吧，这些是某些资源和出版物，提供了有关整个社区层面正在开展的工作的更多信息。这个项目以及我们有红十字会的190个国家以及支持社区的红新月会，交给你了，玛利亚。谢谢，谢谢佩特拉。感谢你的演讲，也感谢你举出这么多不同的国家事例。想一想，展示这些例子确实可以证明你是如何利用你和同事拥有的庞大员工队伍，并培育了许多人。很多年了，当我听到这个网络研讨会时，网络研讨会和主题，我立刻回到了在柬埔寨的时光，想起了乡村动物卫生工作者和社区卫生工作者。甚至在它被称为单一健康方法之前，有这项工作是在一起进行的，因为这些当地人真正了解他们的社区。所以我向你提出的问题与此有关。比方说，那么你发现了最大的优势、弱点或挑战，而不是像当地人那样软弱。你工作时所知道的比任何能从中进来的都要多得多。邻近的州或省，他们真的认识这些动物。那些生活在那里，也许今年那些鸟的死亡率稍微下降了一点，或者有点不对劲。你最大的成功
和面临的最大挑战是什么？在与社区合作时，和国际金融公司在一起。谢谢，玛利亚。我想我会从积极的语气开始。力量和优势在于这些志愿者和社区卫生工作者在里面。社区，他们建立了信任和社区，他们以前在那里，在大流行期间和之后。因此，他们了解文化、行为和社会方面，他们的社会和社区以及，这是无价之宝。当我们谈论输球时，当人们失去创收和生活来源时，而且你需要在当局之间建立信任。社区和当地行为者以及社区中的关键人物获得个人和社区的入职培训，所以这就是力量。在我看来，这是无价之宝。在不同的方面都存在挑战。一个主要的挑战是，我们必须承认这一点，我们不是政府，没有单一的方法。所以这个健康话题，农业部委和卫生部与其他部委之间采取各自为政的做法，它创造了不止一个信息来源。这些社区行为者与当局之间的关系来源之一，这是一个。另一个问题是，没有单一的融资方式。为此，对于社区行为者来说，这通常是一个很大的挑战。而融资方法分为两个层次，这是捐助者的融资，也是政府在捐助者的融资。我们所有人面临的挑战是纵向方法和针对具体疾病的融资，不允许我们创建一种多危险的方法，这给我们带来了很多挑战。我们如何培训志愿者，以及我们如何创建这些计划？论政府因分散而采取的融资方针，不是一个统一的平台。他不允许采用一致的融资方法。所有部委，正如你所说，我们在全球拥有庞大的志愿者群体，百万人，但是志愿者基础已经翻开了。所以这会造成很大的压力。我们有责任维持培训、教育水平和水平对这个程序的理解。这也与融资部分息息相关。因此，我们回到资金方面。因此，拥有持续的财务结构是关键。一种健康方法，最后一种是缺乏足够多的动物卫生工作者和社区卫生工作者。志愿者会向哪些挑战发送这些警报？但事实并非如此。在许多人中进行了调查，很多情况它会激发人们的兴趣，然后脱离接触。有时候志愿者是因为他们觉得自己的警报会被置若罔闻，因此这也是他们总是向我们报告的事情。谢谢佩特拉。确实如此，这一切都是相互关联的，不是吗？而且如果你正在考虑一种只让志愿者参与的健康方法，站在人类健康一边，而不是放在动物方面或我们共享的环境上一些挑战。但是所有这些挑战都存在，正如你所强调的那样，1700万名志愿者真是太不可思议了。在我转到下一位发言者之前，最后一个简短的问题。就与社区的互动而言， COVID-19 大流行是否存在？这增加了你的员工队伍吗？你看到与大流行之前相比有什么变化吗？你能维持下去吗？当然，这取决于融资和很多东西。但是要真正保持这种状态，需要什么？绝对可以。COVID 已经动员了各个层面的社区。我的意思是，我们说过，任何流行病都需要整个社区、整个社会的方针，一直是空谈，从来都不是徒步。疫情迫使当局使用这个，我们显然动员了700万甚至更多。过去志愿者基础有所扩大，200万，我想说我们是1400万，我们现在有1700万了。这说明了维护的需求，这是非常依赖的，取决于我们所能提供的计划的资金。我们将能够为 COVID 提供充足的资金，
在某些时候也是如此。所以我们希望这个，是的，没错。所以我们希望这种单一的健康方法也能带来进一步的融资。我们认为至少有一定水平的门槛需要维持。太棒了，谢谢。因此我们希望在监视的同时继续保持这种能力和测试能力。但是这支负责社区参与和风险沟通的员工队伍以及需要持续使用这种单一的健康方法，所以 Petra 尽可能长时间地待在那里。我们知道你必须离开，但非常感谢你参加本次研讨会，倾听你的意见并向你学习总是很愉快的，非常感谢，谢谢玛利亚。当我下车的时候，队伍里会有人在场，因此如果有任何问题和答案他们会接受的，谢谢。太棒了，非常感谢佩特拉。因此我们要转到下一位演讲者，博士，来自尼日利亚的耶亚迪苏疾病预防控制中心，迪苏博士。我把地板医生交给你，所以我们没听见你的声音。如果你开着麦克风，好吗？好吧。太棒了，好吧。各位早上好，我非常感谢你这个机会。因此，尼日利亚有真的有问题，好吧？还有一个。该概念承认动物之间互动所产生的现有和新出现的趋势和机会，人性倡议和利用这些知识是关键利益相关者促进关系的关键。他们共享我们环境的福祉，还有人类。我们还需要明白社区一群拥有共同地理边界的人，兴趣，意识形态或实践是我们的人民，他们已经生活在与动物互动的环境中和环境，因此我们已经有一个很棒的大多数时间干预措施不考虑了。人性化，强调努力利用力量。然后将信息共享作为执行框架，这就是我们内部的一部分。Dr. Disu, I'm sorry to interrupt you. Dr. Disu, maybe I can ask if you can turn off. 很抱歉打断你的话，医生。也许我可以问一下，你能不能把相机转过来？因为我们很难听见你的声音，我也会把我的关掉。也许那能帮助你回到你身边。抱歉，这有点正式。所以我们已经制定了一些关于战略的战略文件计划，其中还有我们的多边风险沟通指南是否采用了这种方法来应对疫情、冲突地区特别复杂的局势还有灾难。我没有能力跨关处决我们，因为这不是风险沟通指南交易模式。我们习惯在国家层面进行交易，目前我们正在这样做。在社区层面，重要的是要明白我们在叙利亚采用的，因为社区参与是知情的，甚至说数据驱动的背景和强度基于社区，基于科学告诉我们疾病是如何从动物传播给人类的。这是怎么发生的？根据其中的一部分，我们是如何预防疾病的，然后以人为本的方法告诉我们人性如何，视频会影响疾病的传播。虽然数据驱动可以告诉我们什么情况以及人们如何看待情况，我们已经给出了流行病学数据，显示了正在发生的事情，谁受到影响，他们在哪里，他们的风险感知告诉我们人们是如何理解的，背景也是我们理解这些政治环境、社会、经济、技术等等。然后好吧，是一个框架，它告诉我们，它使我们能够理解这种情况，还要使我们的实践与治疗保持一致。而社区是课程流行病在社区中开始和结束，这是社区所依据的方向。
他们对科学的理解有多快，包含此内容以便计算这张幻灯片的成本。风险沟通变成了这种情况，承诺是缩小对科学的理解之间的差距，就像科学家和社区之间对这种传播的理解差距一样。因此，我们通过各种方法将科学提升到社区的层面，例如戏剧、消遣、材料和材料的使用等。然后我们就能把它分解为社区。他们越能在预防中占据主导地位，并发挥领导作用和回应，然后他们用一种以人为本的水平方法来做这件事。了解几个月的保险，然后了解他们的捐款能力，解释数据。他们涉及数据，然后还涉及对数据的解释，然后当然还要考虑的经济因素，由个委员会负责。从理论上讲，我们通常利用心理学模型，这些可以让社区付出努力，以了解个人与家庭的联系。对整个社会中的其他人来说，允许这些治疗策略，一旦他们明白了这一点，那么我们就知道他们更容易做到。控制预防社区，我们正在试行以人为本的设计，用于在尼日利亚流行的拉沙热中预防拉沙热，那就是包奇州和翁多州，以及也是一种状态。然后我们就是我们完成定义的环境状态。我们从 COVID-19 疫情中吸取教训开始，自上而下的方法行不通。我们现在从自下而上的方法开始，而且我们还将其用于更多的人和。那么什么是疫情应对呢？我们正在像炭疽一样应对这次疫情，国家和创新干预，这是为了教育的沟通吗？这是一项以数据为导向的举措，其基础是理论。参与式学习，让社区参与数据收集。他还使用机器学习，使用软件进行分析，为知情的行动提供动态设计。因此，我们使用的是人工智能。因此，人们要分辨出过去几个月的基线是什么样子，这样我们就能够知道在每个时间点该做什么。社区参与其中，这是社区传播的仪表板。对于社区来说，完全可以防治拉沙热。我们有这个来治疗其他疾病，比如白喉。我们有 monkeypox， 但它仍处于活跃的试点阶段。然后所有这些也将与信息流行管理数据保持一致，这也是我们从社区那里得到的。我们是社区中的人，这些都是我们目前正在训练的，向全国所有州致以优先顺序和发展重点城市的关键信息。因此，这是尼日利亚一个健康状况的里程碑。来自国家和各个层面。谢谢，好吧，非常感谢，博士。迪苏，那是我们没完全清楚地听见你的声音，但是消息传来得很清楚，幻灯片非常有帮助。我特别感激你的幻灯片涵盖了人类。数据驱动，科学为背景提供了依据，社区主导确实强调了这一点，这在很大程度上是复杂的，这不仅仅是说要么做要么不这样做，这实际上是关于这种全面的参与，以证据为导向参与，而是由社区自己领导实施和调整，在有一种真正做某事的能力的地方，可以防止这些感染的发生。所以你非常喜欢你的演讲，我要去做接下来的演讲者，然后一起做问答，所以非常感谢。如果我能要求你暂时停止共享屏幕。来自墨西哥，我要转到 RMS Erica Marcel。 感谢你发表关于社区贡献的演讲。
到 Two to One 健康科学和研究议程以及教育战略的作用，交给你了，非常感谢玛利亚，并感谢所有组织者的支持。今天和你在一起，我的发言将侧重于将社会和环境融为一体的前景，将各个层面纳入社区一级的卫生战略。所以，请华栋，拜托，我代表卡林加，那就是墨西哥保护医学协会。这是一个关于疾病生态保护的非营利组织，生物学保护、医学和一个健康谁的。许多人的主要目标是了解所涉及的因素，在疾病中出现和坚持，并促进人类与动物的融合。通过研究和环境实现生物多样性和环境福祉。教育，我们最近开始了，请下一张幻灯片。我们最近开始合作，在墨西哥东南部的尤卡坦半岛，与位于多拉多的国际联合实验室，它代表生态系统、生物多样性、栖息地的改变与风险。新兴病原体疾病项目，这些实验室是两者合作的结果。法国可持续发展研究所和墨西哥国立自治大学，在这个项目中，我们希望认识到风险。你可以在幻灯片中看到我们正在描述在野生动物和野生动物中传播的病原体。家养动物，我们也是正在寻求认识到系统的敏感性，很敏感，也就是说，我们正在寻找人类学因素。人类暴露情况以及描述病原体暴露的特征，人类我们所看到的就像它的特点是什么环境，这可能导致爆发。我们可以在照片中看到它们，在石膏板上面我们可以保持健康，社区在图片的右边我们可以有一个 EL 社区，在那里你可以拥有一些 A 活动。在社区中宣传这种疾病，我们也在寻找到 A 以寻求回应，以便确定减少漏洞的最佳做法。人口的百分比和可能的流行病是一个过程，通常科学和研究议程到此为止，仅限于确定环境与社会层面，并提出一些建议。那些可能领导竞选活动或与社区交谈，然后让他们参与进来，知道该怎么做。但是对我们来说，这还不够。我们坚信，为了改变现实，我们必须与社区携手共进。下一张幻灯片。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必须带来社交以及社区的环境层面。考虑到这一点，我们决定设计一个社区环境教育战略，将于明年实施。但也许你会问，为什么是社区教育？为什么不只是合规和解决问题？现在好吧，因为我们需要社区采取行动。为此，我们需要对参与者进行教育，三项基于关爱、尊重的社会行动、合作团结之间的平等，人与自然、与社会和环境正义。这在墨西哥非常重要，因为我们有很长一段时间，这样历史悠久。
社会和环境正义是我们需要在何时解决的问题。我们谈论环境教育或健康，因此我们的意图是提供方法和将科学知识与社区知识联系起来，基于社区预防计划的具体现实。准备。应对新出现和重新出现的人畜共患事件，并从中恢复。下一张幻灯片。拜托，所以到目前为止 ，El Dorado Project 已经在尤卡坦半岛的12个社区工作了三年，在土地利用的梯度中，包括保护良好的地区、多样化农业。由于流行病学环境、系统单一栽培和种子，以及社会状况，我们决定与四个社区密切合作 ：Meredith Simeon、Cal 还有 Blackman， 他们也有这样的土地利用梯度。它既是为了也是。In these four communities to execute the community environmental education strategy. Here at the 我们将在这四个社区开展社区环境教育。策略在幻灯片的中心，你可以看到因素。影响人的病原体相关关系和健康疾病，社区确定的流程。这些因素是我们必须努力的基础。与社区紧密合作，以改变社会和环境状况，这会增加爆发流行病的风险。最后，我们可以说，建设中的社区教育方法，以及落实社区防灾准备工作，恢复计划可以帮助理解在特定国家的社会与自然之间上下文，找出以下问题和社会问题，增加人口社区和参与度的领土。计划和活动以及什么确实在该地区促进并促进集体采取行动，制定自下而上的政策，这非常非常重要。这是我们在研讨会开始时所说的，尊重人类、清洁权、健康和可持续。但最重要的是，为了减少社交，危害人类的环境和经济条件、动物和生态系统的健康。在真正意味着预防的单一健康方法下，好吧，非常感谢。然后我回到你身边，玛利亚，非常感谢，艾里卡。那是一次精彩的演示和亮点。再说一遍，从多学科角度解决这个问题有多么复杂，方法从单一健康的方法出发，而且我真的很喜欢你所说的科学知识和社区知识，而这些被视为分开的东西，但是应该把所有内容放在一起。我们要看这个问题，这样我们总而言之，人们的经历，社区经历，社区重视并实际汇集证据，基于可实施和可持续的解决方案，为此做了很多事情。还有你最后一张幻灯片中的最后一张，他们重点介绍了许多不同的因素，人和病原体，我们共同的环境进入了发挥作用，以及随着时间的推移情况发生了怎样的变化。非常感谢。我要转到最后一位演讲者，然后进入问答环节。我只想提醒那些在网上的人两件事。一是录音中的所有演示文稿都可以在 AP 网站上公布。之后我们收到了很多关于这个的问题，如果你有问题要问我们的演讲者，请使用问答选项卡而不是聊天选项卡，因为里面有太多事情要我们经历，而且没问题。但是使用问答，我们会尽量挑选一些问题，我们可能没时间了，我们绝对不会把他们全部搞清楚。所以非常感谢你，艾里卡。我要一到最后一个是 Bruna Khan， 孟加拉国，他是 Friendship NGO 的创始人兼执行董事。 We are not， 我把他交给你来给我们一个概述，对一项健康倡导的叙述，提高认识，提高认识和沟通，什么是健康机遇和挑战，交给你了，谢谢。And it's not a PowerPoint, it's just going to be a video. And if you could start it, I think it's with you.
所以我在说话的时候正在播放这个视频，但它不是 PowerPoint， 它只会是一段视频。如果你可以的话，开始吧，我想是你的。如果你能开始我说话，你可以看视频，然后听见我说话。所以开始使用一种生命值来获得。现在已经21年了，21年来一直是挑战，因为我都没有意识到我们正在工作的领域是，对不起，是视频在播放，但我开始没有，它还在播放，但我知道我可以，我可以，我可以继续说话，你可以清楚地听见我的声音，对吧？是的，我们听得很清楚，好吧，好吧。我希望视频能开始，因为我认为那就像一部分不是 PowerPoint， 但我认为它会的，带你去现场。所以20年前，当我开始从事这个工作时，我没有意识到这将是一种单一的健康解决方案。我没意识到你在和气候移民一起工作，最贫困、最难进入的地区，在乡下。但我知道，如果你不以整体方式工作，所以从某种意义上说，我是从相反的角度开始的。当大多数人开始使用一种生命模式时，他们会从什么开始？所以21年前，我开始确保生活和社区会得到一个平台，而不是他们所在的流沙，站稳脚跟。在健康的环境中，他们可以从那里起飞，并确保他们的孩子成长能力充足，能够应对以及自然和人权的复杂性。所以这是我开始和开始的话题，关于这个。当时我们知道我们无法在里面工作，一个桶仓。现在这个孤岛不是一个组织的孤岛，孤立的工作，因为那里没有其他组织。事实上，政府进行了干预，但是影响很小，因为他们离得太远了。但事实并非如此，几千人，有数百万。我们开始为一个目标努力，约有1000万人。那是我们迈出的第一步。当然，我们一开始就是首先是人类健康，因为我们需要减轻痛苦，这是人类的健康。所以回过头来谈谈人类的健康，但与人类健康息息相关。我们不能因为动物的生命只紧密联系而被忽视。孩子们赤脚跑来跑去，因此无论我们多么想要他们，动物需要驱虫才能做到，这样孩子们就不会被蠕虫所困扰。因为我发现孩子们死于蠕虫，那他们会吃什么？你营养不良，他们完全营养不良。他们患有疥疮，超过 80% 的孩子患有疥疮，你知道，而且营养不良。所以他们需要食物，食物意味着他们需要。他们需要理解并知道如何应对。还有土壤，你知道，每一个淤泥，每一次可能发生的洪水，或者每一次洪水每年发生四次，土壤会改变。因此他们需要与土壤合作，才能确保他们从土壤中获得最好的产量。你正在处理的是一个复杂的生态系统，不知道实际上它能吗在一起。你知道，把整件事放在一起会产生一种模式，与气候移民合作并研究解决方案。这是一种全人类健康，植物健康，动物健康，环境健康，当然还要最大限度地减少污染，声音和空气全包。例如使用的船只，我们现在甚至已经有了技术，我们甚至有关于如何做的计划和培训，以确保柴油发动机的适当维护。例如我们安装了一台电动发动机，是因为整个地区都没有电。那么我们如何工作呢？所以人类健康的例子，儿童的 API， 我们需要它实在是太过分了，整件事太过分了。那是拥有数百万人口的社区，你开始处理这个问题了吗？所以我们开始填补空白，怎么样？没有医疗保健，
现在人们甚至不知道自己能被治愈。所以这意味着我们需要创造奇迹。从不会走路的孩子的意义上讲，奇迹必须开始行走。一个看不见的人必须，你知道，不得不看见还有瘘管。被社会排斥的妇女问题，接受过一次瘘管手术的妇女重返社会。因此我们从那里建立了一个二级医疗保健系统。来了，情况恰恰相反，大多数非政府组织都在工作。那是我们从那时起的。第一年从辅助系统到主系统，因此第一年变成了辅助系统，第二层变成了社区工作者。你知道，那些必须能够进入社区的医护人员以及教人们每个人的医疗保健，当然他们是社区工作者，医疗保健也是。进入第三级，在那里我们培训了社区卫生工作者，他们需要，我们需要通过移动医疗模式将整个系统与我们联系起来，这样他们不仅可以接触到我们，还可以接触到政府系统，因为那是目标。他们会向现有资源伸出援手，然后我们意识到，当你减轻痛苦时会发生什么。然后他们开始想要教育，因为他们希望自己的孩子有希望，然后想看看，你知道，他们想提高意识，因为他们开始工作，努力争取自己的权利。而且你知道，同婚在那里，所以同婚，再说一遍，与人权息息相关，所以你知道，除了我们考虑的人为一体的健康解决方案之外，环境单一健康解决方案，我们考虑了动物唯一的健康解决方案。我们开始训练平行艾滋病，我们从携带安保的四个干预开始，服务、意识、人权。我们这些人是这样做的，让我们开始吧。所以他们是社区医务人员，当然我们必须训练谁，然后他们是老师，他们实际上不是那个领域的老师。因此我们培训了一个社区成为教师和将教师与确保有关环境的培训联系起来，为了保护环境，塑料收集收集，确保植树和蔬菜园艺。你知道，整件事，然后是食物，食物会从哪里来？土壤测试以确保正确的农业，农作物是在正确的时间给的，而且有点像豆科植物，那是，你知道，他们可以用它来循环农作物。渔民如何防止过度捕捞？这在以下地区也非常普遍：红树林被砍伐的陆地被冲破，盐水正在渗入。我们需要创建，我们创建了全国第一批洪水志愿者，该国第一批律师助理，该国第一批太阳能技术人员。因为你给出了你所知道的，我停止赠送太阳能电池板了。孟加拉国拥有超过两三百万块太阳能电池板，我启动了太阳能电池板，然后停了下来，只是因为两块三百万块面板电池在哪里？这不是环境问题。于是我们开始了太阳能村庄。你知道，你已经看过一些我们开始制作太阳能村庄的照片了。现在我们有几个村庄里突然出现了生活，开始聚在一起，经济开始运转。这完全是本质，它起作用了，确保项目不起作用。但是社区开始寻找工作平台，这意味着一个社区无法工作。共同确保人类动物健康，我知道我们有，但是在我在2002年开始工作之后，当时的孟加拉国政府在2008年帮助了孟加拉国，然后他们在2020年成立了一个全民可持续健康基金会，主要负责该基金会。由于环境污染，主要是，但是当我们拥有一个可持续的健康时，对话，这是我们在今年2023年所做的，在年初。我们确保了所有部门的团结，因为这是能够将其带到实地的唯一途径。各行各业的团结始于让人们理解，
让组织人员明白什么是一种生命值，然后打破。它更广泛地确保补给机构、非政府组织、民间社会 NGO 创建具有集成失误的监控系统，抗菌耐药性可以快速识别疾病，而且环境灾难可以很快消失。现在我很抱歉，要政府共同努力。所以这就是你知道的，那太完美了，很抱歉来找你。我只想花几分钟时间进行一些问答。你非常喜欢这个概述，并提到了这些行业的重要性，而且提到了我们今天看到的民间社会组织发挥的非常关键的作用。日复一日提供护理和提供服务，而且它起作用时的视频很可爱。因此在正在进行的工作中看到这样的概述真是太好了。所以问答中有很多问题，那是我们不打算去的地方，我们就没有时间去谈了。自从我们迟到几分钟起，我们就要跑几分钟，但是我们有点准时。因此你们当中那些能够在问答中回答其中一些问题的演讲者，请这样做。所以我这里有基本我已经拿出来了，我要读书。问题我将向小组开放，以回答其中的一些问题。第一个问题是，气候变化动物体内人的迁移起什么作用？在预防流行病和大流行病方面，如何使用一个健康的方法来加大预防疾病传播的力度？尤其是在西非。但我可以这样做，可以适用于世界任何地方，着眼于特别薄弱的公共卫生系统和资金，这是一个需要考虑的问题。第二个需要考虑的问题是，我们如何摆脱以人为本的方法？以人为本的方法，更好地认识自然的价值和重要性，改变我们与动物和环境的互动，例如，野生动物贸易密集型做法。为了改善所有人的健康，人们对农业实践有很多疑问，并更好地预防流行病。首先让我从 Erica 开始看看你是否想回答其中任何一个，然后我再请一些其他人来谈谈。当然。好吧，最后一个问题对我们的所作所为非常有趣，因为有了环境教育，这就是我们真正想要的，以改变社会、自然和行动之间的关系，以人为本的方法对待人性化方法和。改变我们在这个世界中对自己的理解方式，意思是我们不关心一切。而且我们确实需要明白，我们是地球系统的一部分。因此，对我们如何对待自然的看法发生了变化，非常非常重要。这也是造成这种情况的主要原因之一。我们面临的环境危机和气候危机，我们对待大自然的方式。因此，我们正在非常努力地处理环境问题。教育只是想改变那些关系，也会影响，直接变成 A 到生命值。只有人类、动物和生态系统健康。所以我觉得我们正在经历一个非常在社区环境教育中发挥作用的结果。 A 只是融入了当地知识，而且非常方法本土知识对他们来说非常重要。所以我要说谢谢 Erica。让我问一下，也许你想对这些发表评论，然后我去。我只是很快，我想说点不同的话。你知道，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我们都是这个世界的一部分，人类、动物、细菌、植物。而且如果没有深刻的真诚尊重，为此那么我们就把所有东西都拿走了，但我们却不尊重这一点。我这可能就像所有研究都没有什么火花，所有要理解的你都知道，来自科学家、决策者，我们需要共同努力、共同生活的个人。我想你知道，
那么每当灾难来临时，我们才会消防。因此我认为需要做这件事。第一，第二，食物链，食物链。如果是以本地为基础的，你知道什么时候会有很大的不同？到它以国际和全球为基础的时候，例如在红树林区，如果生态系统中的人，树木就不会受到伤害，收获蜂蜜，抓住螃蟹。你知道，或者摘下树上的果实，生态系统持续存在，小树被砍成柴火。但是只要是大玩家，例如进来吧，你知道，然后树木就被砍掉了，无法再次回来，螃蟹被收获了，他们不能再回来了。所以我认为食物链里有这个，我们需要处理这个问题，那就是本地化的系统。确实如此，我认为人们深表敬意。我们都在同一个星球上，我们绝不能从地球上收获所有东西，这是我们需要内在化的东西，绝对可以。而且我们能做的越多，才能防止这些事情的发生，而不是消防。正如你所指出的那样，目标是否真实。所以谢谢你的评论，博士。你的 Dasu， 我只想介绍一下有什么。因为我说过，我认为我们需要摆脱，当我们审视我的中心方法时，这是自私的考虑，因为目前你正在研究金钱如何能做到的种子，保存或保护，然后我们需要开始研究如何保存。人类的区域会破坏环境核，它会影响动物，因为你可以看到它将成为气候变化。今天看到的因素是人类活动的结果，所以你会看到焦点的中心好像是通过目标在这些目标上移动，是教育界人士。因此关于他的所作所为的第二个含义，他如何影响我认识的所有人开明的自我利益，再次被排除在外。我想把它当作社区层面，因为对我来说已经是这样了，生活在你的细胞里，你无法将它们与动物或环境分开。但是当我们量身定制干预措施时，我们把注意力集中在人身上，而且我认为这并不是需要改变的。你可以看到这种整体方法将从中受益。谢谢，非常感谢。我团队告诉我，我们会努力回答更多的问题，尽可能多的问题，即使在网络研讨会结束后，通过 AP 摘要或直接通过电子邮件发送。所以我只想传达这个信息，我要感谢所有发言者，博士 Dasu, Erica, Magzi, 马塞尔、桑塔博士、Bruna Khan 和 Petra Curry。 在我把它传回苏普里亚之前，团队只感谢所有参与者今天的加入，感谢他们发送问题以供积极参与。显然一小时的时间不足以讲述这个非常重要的话题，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举办一系列此类网络研讨会的原因。但是谢谢你的参与，感谢您的热情，最重要的是谢谢你的工作，回到你身边，苏普里亚，非常感谢，玛利亚，非常感谢所有在我们前来的发言者。直到为本次网络研讨会分配的时间结束，我不得不说，它真的很吸引人，而且非常有意思。我首先要感谢所有为使本次网络研讨会取得成功而努力的幕后人员，扬声器，当然，首先，而且 Maria 提到的太神奇了，还有我的同事 Leticia Seifert， 谁是 One Health 的领导者？当然，玛利亚，谁是？谁当过向导，而且很了不起，而且将所有这些汇总在一起，将所有关键问题汇集在一起。AP 团队，那是 Priya Omar Chandran Agnesi Astorino， 刘建峰 ，Tim Nguyen our supervisor and unit head，Gabriela Santosaba 和 Tim Nguyen 主管和单位负责人。但最重要的是，我想去 Sylvie Bryan 博士，我们的导演，我们的指路明灯。他的 EpiPen 到底是谁的宝贝？他一直在指导我们。是他才是真正想要的，让所有人聚在一起参与进来。你知道，以科学为依据的社区为主导，为大流行做好准备。
非常感谢大家，尤其是 Sylvie。 最后但并非最不重要的一点是，非常感谢所有参与者，今天的参与度很高，而且我可以从聊天中看出有人们聚在一起并进一步建立联系也很感兴趣，这是我们将考虑和考虑的问题。请注意，任何群组都是由 WHO 领导，将由世界卫生组织宣布。我们会考虑这个问题，看看如何才能让所有人团结起来。还有最后，让你知道演示文稿和录音将在网站上公布。接下来我们还会通过普拉特为期一周的关于疫情防范的讨论，所以我们希望届时能见到接下来的一周。我们将让玛利亚再次谈论 COVID-19 的新变体，那是九月份的。十月份我们将讨论流感疫苗以及埃博拉和马尔堡的预防，所以期待与你见面。非常感谢您的参与，我们注意到你需要进一步参与，我们一定会努力解决这个问题。非常感谢。